大家好，我是小佑，我是佑傻。对，因为你一定会出现的，因为你太明显了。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母。哎，我要告他肖像权。我们今天来到大南钓鱼池，是的。我们又要来拉手手。要来七步鱼，他们都到了耶。你准备被骂了吗？对，我准备因为我们迟到了。我们迟到了一个小时吧。我迟到了1个半小时。以开店来算，我们算迟到了啦。我们今天来大南钓鱼池这边，然后跟了几个好朋友一起来。那这位就是常常跟我一起船钓，然后觉得那个晕船药很苦的那个。哪一个啦？靠腰。今天最大苦主，因为他很早就来了。我等了2个小时哎。对不起。我们是约6点多7点，在7点的时候到了，然后我大概9点的时候才到。我们9点准时到。我7点到，他9点到。然后这个是光光，嗨，最近也是疯狂的开始在拍片剪片，一个成长中的 YouTuber。我在成长。前辈，小苗，前辈好。小幼苗。别，麻烦你了。多指教。要蹲下，我要蹲下来了。那这位就是我们展哥。嗨。今天也是准备用，哇，好多小汤。我们看一下他的给洗桃啊。这是自己煮的哈。对。很多自己哇，还加那个咬芡，让它沉到底的。这是玩 OK 的吧？是吗 ？OK 吗？哈。黑雕师。黑雕，专门在玩黑雕的小胖。对，说要带我去钓 OK 的，还没有履行哦，你要记得哦。有这回事吗？还是有，你要一起吗？啊，有啦，上次我讲过啦。没有啊，我没有时间啊，要看看啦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找老板。老板早安，小心哦，不要踩到狗哎。嗨，很慵懒的小黑，灰腾哎，你叫他居然会他艺名欧腾。欧腾，他有艺名就对了。来介绍一下电狗灰腾，嗨，灰腾，我喜欢你耶。我有狗缘。不叫2颗鸡。你装怪是几个意思啊？不可以太失控了。No。你回去之后，你的车就会生气哦。那老板这边这一池是什么？56。所以这边是主要都是彩金的吗？这种啊，这是彩金啦。不过我嘛有放一寡较奇怪的啦，笋壳啦、无芡啦，搁真济一寡类似新的鱼啊，我拢放一下。细尾是放到细尾就放内底啦。都食富裕啊。较大尾是就8粒加去。这边较无人炒。对，光我们今天，老板说后面这一池都很多怪物，说连火箭都有。我上次我看到那个叫什么7星飞刀，真的假的？老这边有7板里面是星飞刀啊！哇，我有看得到啊。真的假的？阿莫有蒸过，这很大只。那我们就好好准备一下，来跟我们的师傅。师傅，不要乱说，请教。不是我，师傅是他。这位欧腾吗？他是学姐，他是学姐，他是在这里驻场学姐。这样子，那我们就来准备一下吧。本集由迷你钓具赞助播出。迷你钓具店老板赞助了一只钓之屋的武神，它是一只非常可爱的一只枪柄，它是唯物感，有多可爱呢？就这样，它的握柄就这样，然后这边就是最主要的杆节。这支杆子拿起来非常轻，而且操作起来非常顺手，拿起来很尬 Q，我觉得很不错的一支杆子。
可是因为这只是微抛竿，那我的微抛龟还没有来，是我订了一颗 Shimano 新黑牛，可是还没来，它的重量很轻，所以整组搭配起来重量就非常轻。那今天就只好先用别的乌龟来代替啦。那我今天搭配的卷线器是 Shimano 的安达烈斯 DC7 LB， 这是比较旧的作品。那现在新款的 DC 还没有入手，因为它价格还是有一点高。那我们今天来做钓看看吧。这个真的很能 Q 哎，Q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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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对，感觉很棒。布布也中鱼了，超可爱的。哎，你的钩子也太大了。对啊，它是这种丝，超小红银版，超小的。超够追的啦。哇，好可爱哦！中一个很可爱的。中了。哦，中了哦。展哥，展哥。哦，拉力很强哦。对，钓，好玩。哦，一直出现，一直出现，你钓的是头鳃对不对？比较大只。好会钻哎！真的哦，它这样拉力超强的。哦，还在出现，叽叽叫哦。哎呀，好重啊！看看到底是什么？好重的。拉力超强。哦，需要帮忙吗？需要帮忙吗？他们都好淡定哦。好吧，那我继续拍就好了。哦，你这只很粗哦。昂刚啊！嗯。这个有肥。我快倒了。他倒了，我也倒了。这一次就解决了，要帮忙捞吗？还是他可以？哦，还是他可以？要不要拿大网子啊？大网。对啊，你那个网子刚刚好而已呢。要拿大网子比较好，太大只了。公公来了，公公来了，神助手，专业捞鱼手。专业捞鱼手。你不要给它捞。这个还没倒，小不小心这个小队有点危险。这个应该有10几这还要一段时间。啊，小佑也中鱼了。慢慢，然后。小佑也中鱼了。小佑这只竿竿也是拉得很弯哦。哎呦，这个上到每周比我大。哦，红银版。借一下那个网子，稍微拉过去跟那个。哇，这个杆子你看，哇，这个竿子真的是好危险。这个。谢谢。这个竿真的超能 Q 的。超爽！靠，大头脸啊！
哦，钓到超大只的啦！展哥钓到超大只的，这个是什么鱼这啊？只大头鲢4公斤， ，4公斤呢。哇，可以放一点线。对啊，哇，所以没手好紧啊。为什么是他叫你拍？对啊。借拍一下嘛，奇怪嘞。来自己来。换边换边，展哥拍一张。哎，这个我不知道怎么拍。 OK 的 OK。小右中鱼了，小右中鱼了。前进前进。哇！活力十足的。来吧来吧。诶，他会看网子哦，看网子喽。哎呀，双鱼啊！哎呀，超级迷你小饵打到我头了啦！啊！拍谁拍谁？在这里，在那个乌龟鱼嘴巴上面那一颗像喵喵虫。喵喵虫。我现在用这个线超级细的，这0.4的线，然后钩子超小，然后这个小只的阿 B 兔，感觉有点像小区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前面加一个3B 的咬签。我们刚才在大南钓鱼场那边钓到中午，然后去吃个饭之后，我们想说来别的地方来玩玩看，然后我们就回来大理这边钓个无国鱼。然后我在大理这边其实蛮常钓无国鱼的，所以今天报了一个密点给老婆，让她来这边试试看。Go！那堆红锅鱼是怎么回事啊？吓死！找不到家的呀。这里就是他们的家。今天推荐你这个钓点不丢脸吗？我觉得太夸张了，这是什么？鱼池，天然的鱼池。很夸张的多。有你钓不完的鱼，有你钓不完的鱼。通通都是，它可以很快就长鱿鱼。然后我今天用的是保罗推荐的超小的鱼饵，然后我现在完全无铅，没有任何咬铅，就完全就只是钩子跟饵的重量而已。然后顺着水流，然后流下去看看无国鱼买不买单。
钓到一只很可爱的吴郭鱼。这样，好，小放饵钓小鱼。小饵钓小鱼。这个丑都绿色的，不清楚。超级小小饵。剩一点点残骸，继续钓。剩一点点，还是很愿意耶。
然后我今天用的钓组啊，是杆子是63 UL 银针，然后卷线器是捷豹2000型。这一组直柄的是在迷你钓具那边配的，那我觉得用起来还蛮顺手的啦，而且价位也其实蛮大众的，蛮平价的。那如果喜欢，你们可以去迷你钓具那边直接拿实品来看，而且价位真的蛮便宜的。那饵的话，我是用这个迷你钓具那边拿的最小只的1公分的软虫，然后它救饵的状况我觉得还不错，蛮咬的。中了。你们对钓无锅鱼有兴趣的话，然后也想要玩路亚来攻略无锅鱼的话，你们可以考虑使用这个。那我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在底下按订阅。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说。那我们就这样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呀拜呀。炒米粉，炒米粉炒到爽。拜拜。